孩子的每一次感冒，与其说是孩子与病毒细菌的抗争，不如说是家长与体力、财力、意志力的抗争。孩子发烧、哭闹、睡不好，家长就需要付出双倍以上的精力，甚至请假来照顾，全家总动员，昼夜不安歇。其实这都不算啥，关键是内心的煎熬。怎么这烧还不退呢？刚退了没一会，怎么这体温又升上来了呢？到底该不该去医院？去医院会不会交叉感染？发烧那么久，会不会烧出什么毛病？只有当孩子的体温彻底正常，又恢复往日的脾样时，家长紧绷的神经才算彻底放松，内心还忍不住默默祈祷，千万别再生病了。那么，当孩子感冒发烧时，作为家长，到底该怎么应对呢？一，千万别一感冒就输液。对待孩子的感冒、发烧、咳嗽，我想即使是平时育儿知识再丰富的家长，也很难做到从容淡定。如果您是这方面的小白，就更要惊慌失措、手忙脚乱了，恨不得有什么灵丹妙药马上给宝宝用上。而中国家长非常热衷的一件事就是输液。虽然近些年来儿科医生反对感冒输液的呼声越来越高，家长们也逐渐意识到这一问题。但当孩子感冒发烧的时候，有些家长还是会寄希望于输液快速退烧。事实上，输液对于治疗感冒并没有什么卵用，因为90%以上的感冒是由于病毒所导致的。目前没有可以静脉注射的抗病毒药，输液治疗感冒就是在葡萄糖溶液中添加抗生素。可抗生素是用来对付细菌的，它拿病毒一点办法都没有。而经常输液的宝宝很有可能会患上输液病，因为与口服药物相比，输液更易产生耐药性，导致以后遇到细菌的侵袭，一般的抗生素就奈何不了它了。关于婴幼儿感冒用药，医学上是有一套非常严格的标准原则的，那就是能不用就不用，能少用就少用，能口服不激注，能激注不输液。所以动不动就给孩子吃药、打针甚至输液的做法是非常不可取的。二，警惕那些貌似感冒的病，如果一直不用药，宝宝症状不但没有好转，反而加剧，最后万一演变成更严重的疾病了，该怎么办呢？这个其实很难用一句话来回答，因为看似都是感冒的表象，后面可能暗藏着不同的疾病。比如川崎病，发病的早期会出现咳嗽、流涕、腹泻、食欲差等症状，与感冒的症状极其相似，但与感冒又有着本质的区别。它是引起儿童期缺血性心脏病、成年期冠心病的危险因素，一定要引起重视。作为一名家长，最应该记住的一点就是，判断病情最重要，要脸就一副火眼金睛，要学会观察，不能大大咧咧、粗心大意。宝宝如果只是单纯的发烧，可以先不用着急往医院送，但要注意观察宝宝体表的皮肤，尤其是在冬天，家长给宝宝裹着厚厚的衣服，更容易被忽视。川崎病宝宝的身上会出现各种形态的红斑皮疹，除此之外，宝宝的眼球结膜会充血，眼球发红，嘴唇发红、皲裂，舌乳头凸起，舌头看起来像扬眉蛇，颈部的淋巴结会肿大。如果出现这些表现，家长就千万别犹豫了，赶紧带孩子去医院。还有一些传染病，比如水痘、手足口病、麻疹，他们的初期症状也都是发烧，但随着病程的进展，身上就会出现不同样子的皮疹、疱疹，露出疾病的原型。或许您会说，这太专业了，我们只是家长，又不是专业的医生，能怎么判断呢？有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，就是看孩子的精神状态。很家长一看到孩子发烧就容易恐慌，怎么烧这么高啊？我们大人38度就觉得四肢乏力、肌肉酸痛，难以忍受，这孩子这么小，能受得了吗？发烧您受不了，小孩子还真不一定。婴幼儿的大脑发育尚不完善，体温调节能力较差，往往是一旦发生就会迅速进展为高热、
体温达39度以上是常有的事，我们经常会看到小孩子发着高烧，但还是精力旺盛、活蹦乱跳的。只要孩子的精神状态是好的，您检查孩子的体表、口腔、呼吸也没有什么异常，通常不会有太大问题，可以先不用着急，但要注意随时观察，不要看过一次，后面就不再去看了，因为疾病是一个持续进展的过程。之前您看的时候没有异常，后续却未必不会有，或许您还会说孩子感冒，可不只是发烧那么简单啊。孩子一发烧就抽搐，万一把脑子烧坏该怎么办？就算是烧退下来了，可还一直咳嗽呢，会不会咳出肺炎呢？孩子咳嗽流鼻涕，到底需不需吃药呢？是的，应对孩子的感冒发烧不是一门简单的课程，就算是一个专业的儿科医生，也需要多年的临床经验。可是感冒这事儿又太容易在孩子身上发生了，家长学会一些基本的应对技能和知识是非常有必要的。